有个客户说他家空调不制冷，开了一会儿马上自动就跳掉了。我们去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就是这个空调是个奥克斯的，现在这个中间显示屏显示E4，关掉，重新开一下。但是好像听到个嗡声音，你们看，这个风轮不转。真正呢开制冷过后，这个风轮应该直接就转了啊。看这个好像也挺活络的。当这个风轮不转，等会儿就会显示E4。E4的意思就是说检测不到风轮在转，所以说就会跳这种故障。像这个一般的有3个原因，第一个就是电脑板损坏，好像也不行。第二个就是里面的电容损坏，第3个就是电机损坏啊。你看又出现E4了，插头直接拔掉，然后我们把壳子拆开看看。打开了，里面就这样子的。像这几根线就是电机线，电机这一块有一个电容，就是这个是连接到线路板的。我们直接把这个电机线给它拔下来，然后这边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个1.5微法的一个电容。我们首先来测量一下它，用望表电容档，然后来测量一下这2个角。你们看，现在只有520纳法了，那说明这个电容已经损坏了啊。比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个1.5微法的，你们看，现在能达到1.6，说明这个正常，就把这个换上去再说。好，直接焊接上去了。这2个线不分正负极啊，随便这样接都可以，就这样。然后我们再开机试一下，装好。由于显示屏在这上面，这个线我们就先不用接了，直接按一下这个开关。你看，开始转了，看到吧？只要这个转了就可以了。原来这边不转，所以说就显示个E4的故障，就没检测到电机在转。好，说明这个空调就可以了。就是电脑板上面那个电容是坏了啊，一换就好。可以。全部装好，然后再开机试一下。开机。好，现在这个风就吹出来了，基本上可以了啊。